欢迎来到本期全球私人岛屿系列。位于巴哈马群岛埃克苏马礁群中的 Terra Nova Cay 是一座令人梦寐以求的私人岛屿。本期将介绍这片尚未开发的绝美天堂。Terra Nova Cay 坐落在原始的埃克苏马湾，距离埃克苏马大陆仅 2.8 英里，交通极为便利。从拿骚和佛罗里达都有直达航班，航程短暂。在这里，你既能享受岛屿的隐私与宁静，又能快速连接到大城市的各种便利设施和服务。这座占地160英亩的岛屿地形多样，海拔超过25英尺，拥有令人叹为观止的全景视野。岛上还有一个占地30英亩的池塘，非常适合开发为潜在的码头。此外，岛屿拥有 0.5 英里的沙滩，提供了一个宁静的避风港。 Terra Nova Cay 的自然环境无与伦比，这里被碧蓝的海洋环绕，海水清澈见底，丰富的海洋生物和五彩斑斓的珊瑚礁使这里成为水上活动的理想场所。潜水和浮潜爱好者可以在这里探索热带鱼类和隐秘的海湾，体验一场独特的水下探险。岛上的自然植被繁茂，为各种野生动植物提供了栖息地，漫步其中仿佛置身于一个天然的生态保护区。作为一座未开发岛屿，Terra Nova Cay 拥有无限的开发潜力，这里可以成为一个私人岛屿庄园、豪华酒店或住宅地产开发项目。无论是为自己打造一个奢华的私人度假胜地，还是开发成一个高端旅游度假村，这座岛屿都能满足各种高端需求。该岛优越的地理位置和美丽的自然环境，使其成为那些寻求隐私和奢华生活的投资者的理想之地。Terra Nova Cay 是永久产权私人岛屿，目前正在出售中，售价为1275万美金。如有兴趣，欢迎私信咨询。我们下期见。